一缕烦恼丝，从此断情丝。两行相思泪，情话姻缘碎。有一个人没喝完油汤就跑出来了，名叫李不归。从今日起，我孟优与李不归结为异姓兄妹，患难与共，生死相随。好像我每次遇到危险，你都能立刻找到我。无论你以后遇到什么样的事情，我都会第一时间出现在你面前。他一直在救我，我却一直在撒谎骗他。李不归的阳寿未尽，预示着天道有为。此事因我而起，让他喝下忘忧汤，绝不扰乱青川秩序。到我们忘忧殿，一定要处心积虑地接近别人，把人玩够了才喂汤，是吗？就算我魂飞魄散，我也不能让他一个人受苦。三滴断肠血，此生爱恨情。八百年的情，终究是抵不过一碗忘忧汤。立即搜寻四季线上。